怎么搞的？到处都是水啊！啊，对不起，对不起，我我马上把它拖走。对不起啊！漏水？这又怎么了？水管爆了。你总闸关了吗？关了。哎，你小心点儿，地滑。 你脑子是真进水了吧？你拿一个胶布，它能防住水吗？我的天哪！你落伍了吧？你，这是专业的补漏胶。真的假的？这么厉害？从哪买的？万能的网络啊！哦，工具还挺多的、啊。那当然，但凡租过便宜房子的人，谁没点对付突发状况的经验啊？水电气闸要牢记，师傅太贵靠自己。泻米外伤感冒药，外加租房三件宝。 工具粉、工具箱、煮肉胶，干嘛、啊？我来擦吧。你别沾水了，来。什么你都会了？你男朋友干什么呀？他说他喜欢独立型的。蠢！这不是胡说八道吗？我告诉你，男人但凡要是喜欢谁，他绝对舍不得让这女人在外边干这么多活他恨不得把她天天捧在手心里。 他巴不得对方就像那个寄生虫一样，寄生在他身上，哪也别去。你以后就别找一个做金融的了，不适合你，心眼太多了。别这么说他，还放不下。哎，反正跟我也没关系，给，擦干净，了了。谢谢啊。 你被子怎么这么湿啊？你是不是怕落到,到底下去拿被子遮啊？机智吧，成功的避免了对你的第二次伤害。那你晚上怎么睡啊？晚上的事儿晚上再说呗。啊、哎呀，哎呀哎呀怎么了？啊，手抬不起来啊？不知道怎么回事。 来，干嘛？活是永远干不完的，人是要休息的，明白吗？是不是这疼？啊、哦，忍着啊！今天是不是过得很辛苦啊？没有啊，还好。 说实话，没有，真的，没骗你。今天客户虽然没有肯下来，但是人家也只是不理我，也没有骂我。我妈打电话啊，是有点烦，但她也是关心我嘛，挺好的。 水管虽然破了，但是我也不好了呀。墙纸也没有坏，也没有漏电，房东也不会找我赔钱，一切都挺好的。累了就说出来，不丢面子。嗯？不能说累。 说出来，心跳就散了。人活一辈子，就是得自己给自己打鸡血。我知道，你刚才又瞧不起我了，觉得人家都在我面前秀恩爱了，我还想着吃回头草。可是我能怎么办呢？我不试试，我怎么知道不行呢？ 就算知道会失败，但是我要去努力试啊，对不对我？我不做，我不做，我就输了。你太执着了，哭了。 哎，干嘛？女孩子家，不都爱干净吗？手上会有泥，别动。有眼泪的存在。 起码能证明之前的伤感不是虚幻。好了，收拾收拾，走了。干嘛去？啊？干了一下午活不累啊？赶紧。给，十一点钟准时去拿。什么、啊？还真是贫穷限制我的想象。 我都不知道干洗店还能烘被子的，那你不知道饭店也卖着饮料吗？半个小时前，某些人还不知道胶带能补管子呢。你怎么不吃啊？不好吃啊，又葱又姜的。大少爷。哎，这些日子你给我做的饭真的是你自己做的，当然不是去外面饭店打包的。我谢谢你啊。 侮辱我品格的同时，还夸奖了我的厨艺。你那个厨房就那么丁点大、啊？我告诉你啊，所谓的天才呢，就是用一只电饭煲都能做出佛跳墙的味道来。说你胖你还喘上了，不要脸！谁不要脸了？我告诉你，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我做家务可是一把好手。就你那店里。 我昨天花了两个小时把它弄得干干净净，那摩托车擦的是锃亮锃亮的。哼，你说什么？哎，你干嘛去？干嘛去、啊？怎么了？闭嘴。 怎么了？闭嘴，否则我会犯戒的，你明白吗？犯什么戒啊？不杀女人的戒。我我来帮你吧。不用，赶紧回去吧，咱俩肯定是八字犯冲，请回家，谢谢。是不是我叠法不对啊？我就是想帮你弄得整齐一点。姑娘，别拿你大众连锁店的 low 列放在我的精品店好吗？ 我要的是高级感，高级感，你懂吗？我知道了，你是故意摆这么乱的，大神，你你告诉我，到底应该怎么摆才对啊？你告诉我，为什么要这样摆啊？ 你看，你这是买手店，我也是当买手的，天下买手是一家嘛。就你这水准，还敢自称买手呢？你也真有脸说。嗯、最初级，刚入门那种，所以我才好好学嘛。大神，你告诉我，为什么这些衣服不能这么整整齐齐的摆着？ 啊，还有那边的裙子、衣服，我都给他搭配好了，这样不是更能刺激顾客的购买欲吗？看在你今天够惨的份上，来，百分之八十的顾客进了门之后都会按照逆时针行走，明白吧？这件衣服是整个店里最贵的，你可以看一下标牌，所以我必须把它单独的放在这儿，跟所有的衣服区分开来，客人一进门就能看得到的。 这就是在最短的时间内能够接受我风格以及价格，明白了吧？你再来，这件衣服你把它搭配在一起了，没错。可是这件上衣虽然很配这条裤子，也很配其他的衣服，但是它的单价太低了，我必须要把它跟其他的衣服分开来放，免得污染了这一排衣服的定价。记住。 暴发户家里才会把标牌直接像葱一样的插在鞋上，懂了吧？你在干什么？你这是干什么？你把它擦得油光锃亮的干什么呀？我一直保留着，我一直保留它做旧的效果，这叫包浆，你懂吗？我看它太脏了，所以我把整个远店就靠它来稳定气氛，顾客一进门就能看到，只要他们接受了我远的气氛，我就算在这搁一块砖头，他们也会买，明白吗？ 录下来好不好？你你这都是在哪学的？巴黎、纽约、东京，还有圣马丁。知识就是金钱，这五个字从小就会背，现在可算是真懂了。 我刚才说那些话没有刺激你的意思，并不是想打击你。我知道，不好意思，啊，今天又祸害你一回。算了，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你祸害我还少吗？本来我这个店每周也要换陈设的，就这么着吧。 上去了。哎。你看。 世界真的很残酷，那些比你有天分的人，往往比你更努力。可更残酷的是，即使你既有天分又努力，可鲤鱼拼了命才跳上去的高度，离人家老鹰刚学会飞的悬崖，还差了几十米呢。 智志杰的老板特别难对付，我一直说可不动他了，可可，你肯帮忙真是太好了，比心。好啊，江总。可是，这就是李鱼该放弃的理由吗？取被子的时间还没到，我能在你这儿待会儿吗？ 所以，我觉得不如不要。 大神，可以让我试试吗？嗯，no，色彩太多了，反而太刻意。 收回刚才的话，你还有得救，没有那么差，做个 m a 的买手起码是够了。能得大神的指点，小女子三生有幸。十一点了。嗯。十一点了。我被子。回来了。嗯。等着。 干嘛呀？算你幸运啊！这是我以前上学的时候笔记，硬盘里边有视频，还有一些资料，回去学吧，便宜你了。我会认真学的。你怎么对我那么好呀？你可别想差了。啊。 我这些本来都是要扔掉的，顺便给你了。我对所有的女孩都一样，没有分别心。不过我觉得你是个好女孩，应该站得再高一点，看得再远一点。什么时候你可以站在米兰或者是巴黎的时装周上，跟别人谈笑风生的时候，就不会对任何人有执念了。嗯，早点休息吧，努力地强大自己。晚安。 哟，忙着呢，还看美剧呢。江志杰那边好像不大愿意接受你们买手部的任务，这哪是我们买手部的促销任务啊？不是全公司的吗？ 可完不成任务的话，雷欧只会淘汰你吧。我问你，我的快递去哪儿了？什么快递啊？嗯，装，继续装，林哥、啊。什么时候你想明白了，愿意当着大家的面给我郭又明倒酒赔罪？ 我什么时候给江志杰打个电话？谢了，不用劳您大驾。江志杰，我确实没有拿下。可是谁说每个任务都必须百分之百完成呢？只要我不是倒数两名，我就能继续留在这儿，碍您的眼。倒是您今儿怎么听起来怪怪的？是不是哪不舒服啊？哦，我知道了。我这里有红糖，要不要来点啊？ 哎呀，现在的小丫头啊，嘴皮子都挺溜啊。行，那就祝咱们 M A 史无前例的大促圆满成功，加油！谢谢啊。你干嘛跟他夹枪带棒的、啊？ 是他先瞧不上我们买手部每一个人的。喂，陈姐，什么事儿啊？隔壁店的促销活动提前了，你知道吗？我不知道啊。我们是满六百减两百，人家是满六百减两百二。 喂，哦、你好。啊，老大，我们的促销被截胡了。我已经知道了，那现在咱们该怎么办？慌什么？难道我们就输了吗、啊、？Tina，如果是你会怎么做？嗯，避开价格战，在重点商场门口马上加租露天促销场地，确保顾客进到俏家人之前就被我们分流。徐文喜呢？ 我觉得可以提高渠道的促销绩效奖。Coco，哎，老大叫你，等一下，马上。去网店买空他们的丝巾和腰带。俏家人网店和实体店是同步库存，他们这季每一件衣服是五百多，单价饰品是一百多，也就是说，一个顾客同时买一件衣服和一个饰品，就可以很容易满足满六百减二百二条件。 可是，如果我们先从网上把这些饰品买空了呢？这样顾客就必须买两件以上的衣服才能达到满减条件，就会觉得很不划算，等于废掉了他们的促销。是的，而且平台还有七天无理由机制，我们完全可以等黄金周过后再退货。我查过，他们配饰的采购量每季不超过五千件，也就是说，这样公司只需要花五十万就可以解决了。 你怎么知道他们配饰的采购量不会超过五千？我查过他们的去年财报，单价销售一除就估出来了。好样的！那老大，我们能这么做吗？为什么不能？再说了，谁说我们的促销政策是满六百减二百？200简单直接的六二折和满六百减二百，200你们会选哪个？